千重水，万重山，过了黑风第一关。红钟响，狼蛇藏，烈火熊熊双目盲。小妖打得费劲，大怪更是仓皇。如此笨拙痴蠢，如何见得真章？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黄雀是谁？我看不到。蝉与螳螂倒是遍地乱跑。好好的守山大神不做，又跑回黑风山做长生的美梦。可惜空有贼心，却无贼胆，骗得了小妖，骗不过自己。他的命自带上禁箍之时，便已注定。一介凡夫，270岁还不知足，偏要图那一件袈裟。参禅100年，不敌贪心一瞬，到头来成了个孤魂野鬼，可悲，可悲。要说地上什么神仙最多，那便是土地了。官职虽小，人间的事却无所不晓。可别怠慢喽，谁知他们背后又是哪位高人？那和尚乃金蝉子转生，是西方如来佛祖座下第2个徒弟，因听经不专，轻慢佛法，被如来贬落凡尘。夜被火烧是他取经之路的第11难，后面还有70难呢。你风沙里走了这一遭，可曾寻到天尽头的古国？又可曾撞上虎昌坠崖，石头打架？只怕你聋了耳，又乱了心，越是贪图完满，越是搜不干净。鼠与虎都一样，没天命又不认命。小猴子，你听，那风里传来的都是求而不得的声音。盘古至今曾见风，不似这风来不善。那场风啊，乱了金刚，惊了罗汉，文殊走了青狮，普贤失了白象，弄得3界震颤。哎，这般法术高强的孽畜，遇见识人的师傅是他的福分，却也成了他的灾难。都说妖怪吃人，其实人也吃人，而且吃得更狠。那小小井底的公平交易，与外面又有何不同？
救也救过，罚也罚过，躲也躲过，藏也藏过。先天一担丝，后天一把灰。八爪金龙又如何？动了凡心，菩萨也要吃亏。寿星牵白鹿，老君骑青牛，文书作青狮，普贤遇白象。这巨虫说不准也是哪位的坐骑。信什么不好，偏要信妖。哼，不遵天道，必降天灾。石猴不过自封齐天，那四庆童儿却敢自立宗庙，自封世尊。亏得你佛心坚韧，勇猛无惧，竟抵住了他的引诱。那些个星君魔将、高僧大能，一个个乱了性情，坏了道心，真是因为放不下心中的偶像。你一路迎霜冒雪，可曾嗅到使人痴心破灭的味道？雪山大士舍全身求半计，故能证成佛果。不似这般，怎能当得鼻祖？天生圣人若不敬天，孤高自傲，任意妄为，那又何来四海升平，三界清净？一纸经书令，父子反目成仇。他誓不与妖为伍，愤而离家，再也没回去过。如今因旧约落困牢狱，才又念起故乡。可没了故人，又哪儿有故乡？没人知道他究竟在想什么。西天拜佛，山高路险，除了几位徒弟，还有6丁6甲5方揭谛4支公曹，18位护教伽蓝保守唐僧左右，他们各有神通。你若见到，亦可多加来往。北方有个真武，号荡魔天尊，昔年奉玉帝敕旨，剪发天下妖邪，龟蛇2将乃其左右侍从。可惜如今龟蛇不再能合行，真武徒剩虚名。本事虽有长进，却还是个笨货。这番不但伤了悟能与他的小情人，还毁了人家的大阵，罪过，罪过！凡人也好，神仙也罢，都想着戒断过往，重启炉灶。可命运啊，就像爱人的舌头，嘴里一套，心里一套。哪怕亲口尝到，也不知到底是想要还是不想要。
当年这蜈蚣精被毗蓝菩萨收服，囚在紫云山，是上方求请方得生还。神仙做事多让耳目呆劳，本尊坦然自若，如下棋一般。可怜那些棋子啊，他们明明自知是棋子，却心怀侥幸，甚至以此为傲。青丝不斩，哪怕封了净坛使者，也是俗人一个。从总督天河的天蓬元帅，到福陵山的朱刚烈，再到取经的周武能，本性一点儿没变。也罢，做个职场的痴汉，定能少些烦恼吧。料想这位定是冬天里的上仙，当年七情迷没、多目遭伤两难中，是毗蓝菩萨出手解困，不曾有天庭协助。可那孙悟空行事不论规矩，难说他没有去搬别的救兵。这大公鸡乃毗蓝菩萨之子，名卯日星官。当年降服白眼魔君的绣花针，便是他日眼里炼成的法宝。独敌山琵琶洞，他还曾叫死过一只大母蝎子，可谓昆虫天敌。天庭的官职亘古不变，然则神仙之位，却未必总是同一人所居。这些个蜘蛛精亦如是，更迭不休，一代又一代。夜叉毕竟是8部战力之首，纵然铁打的筋骨，死个100回也合情理。可那小鱼儿小车子，为何也打得这般狼狈？风风火火，云里雾里，你所见即是你所愿。若不是心神不安，怎会被自作聪明的孩儿所骗？急之亦不暇，缓之或自明。下次没了悟能，你还能悟空吗？孙悟空大闹天宫时，登到了太上老君的炼丹炉，几块内有余火的砖落到此处，化为了火焰山。老君怪那守炉的道童失手，将他降下人间，做了火焰山土地。取经前，孙悟空是个遍访英豪、广交鲜友的快活人。他有6个弟兄，牛魔王便是其一。他俩一个称齐天，一个称平天，可谓是性情相投。至于说分道扬镳、大打出手，都是后话。那牛王倒地之时，回眸一瞬，
似已看到了他最害怕的噩梦。红孩儿脚踏战车，领6健将来取他性命。他愿这一天永不到来，却又盼着这一天快点到来。这是积雷山魔云洞玉面公主，她有100万家私，又慕牛王神通广大，情愿倒陪招赘为夫。他2个过了阵快活日子，直到取经一行人到来，玉面公主被8戒打杀。传说2人还生有1女，不知下落。为降服牛王，连玉帝都降下旨意。哪吒与他老爹，一个脚踩火轮，手拿斩妖剑、缚妖索，一个拖着宝塔，身携照妖镜，再汇聚一干神仙，好一番恶战，这才让那牛王勉强认输。